Big Game 所使用的前导线。那这款前导线呢，它是奶龙线。那大家也知道，我们钓 Big Game 的时候，其实很注重我们铅笔以及我们 Popa 的一些泳姿，延展性相对高的尼龙线来做钓使用。那它的包装其实也是非常的有人性，都是这种大捆式的包装，有分50米包装跟分100米包装都有。极南龙这条线在台湾也是有很多的记录在，有钓过超级大的旗鱼，也钓过超级大的黑尾鱼。然后我个人也是拿这条线在韩国钓了不少20-30 kg 的青竿，那它的表现绝对是非常的稳定的，也是非常棒的一款南龙线，耐磨性质就不用讲了，拉力值也是100。